政策怎么会刷掉？我刚要讲的，你讲的，还有一条马路，常常发生车祸，表示这条马路不干净，要严禁。还有一个比较很一般人比较不了解的，盖一个新的庙，新的庙，当那个庙完成，要开庙门的那刹那，要演这个戏，因为一间庙起较好。心明拢安好啊，啥啥要开庙，伊讲煞气上重，所以爱沿这家里好煞。搁一个重点要甲恁妈妈交代，即马的人真少沿这，恁老知影讲人去沿这，咱的辈子较轻的，是囡仔，唔好看，唔好去看。反正我是做囡仔，我若去看这，是大人拢在得讲叹的，伊惊叫煞的，惊叫煞的。所以这真的你不要信邪，真的是真的，很煞气很重。好。